当你往水里倒水时，海牛就会屁颠屁颠地转过来，然后张大嘴巴喝水。虽然海牛生活在海里，但由于它是哺乳动物，要是喝海水的话会越喝越渴，所以对它们来说淡水十分重要。那海牛是怎么寻找淡水的呢？尽管海牛可以直接进入淡水里面，但是海牛是吃素的，它们主要以海草、海带为食。它的体长有3米，体重1000斤，在海水和淡水之间来回跑非常费时，所以有的海牛图方便就会选择喝鱼水，聪明一点的会直接找两脚兽，它的上巴还可以当做手来用，把管子直接喂嘴里，方便又快捷。此外，在海里还有一些淡水喷泉，海牛渴了就会直接把头埋在沙里，大口大口的喝。海牛它们的视力不太好，因此需要生活在清澈的水里面。可就算如此，它们仍会把两脚兽的头发当作海草，还会把两脚兽当成它的妈妈。